3月21日，北京法院审判信息网公布了李小璐起诉造谣网友的民事判决书。根据判决书显示，该案于去年11月20日一审判决，李小璐胜诉。被告发布涉案文章的行为构成对原告名誉权的侵犯，被告朱某需连续7天置顶道歉文，向原告李小璐赔礼道歉，并赔偿李小璐精神损失抚慰金5万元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